如果爱打呼噜的朋友喝这个汤，那呼噜打的比火车的那个声还大呢。煮了两个小时的黄膘牛排熟了，嗯，是一上的那个。弟弟看颤抖呢，嗯，拿吧，汤都变黄了哥、嗯，全黄了，嗯。最后一个，快上桌弟弟，嗯。来弟弟一人一把，嗯，开始吧，来吧弟弟，嗯。 嗯，哥，感觉上来了，那不挺好吗，弟弟？嗯，嗯，味道确实美劲了。嗯。 看这肥瘦相间的牛排，蘸点辣椒酱，再蘸点韭菜花，这牛排蘸上韭菜花和辣椒酱，味道美极了。我也来点，多来点韭菜花。嗯，哥，这味道嘎着都,都不知道。那不挺好。 弟弟，嗯，趁热多吃，凉了就不好吃了。这个，嗯，哥，我去盛点汤。嗯，来哥，嗯，弟弟，嗯，这汤太咸了，新鲜的咸了。哦，弟弟、嗯。对对 这汤可是劲儿大呀，不不能喝多，一人喝一碗就行了。嗯，如果爱打呼噜的朋友喝这个汤，那呼噜打的比火车的那个声还大呢。<laughs>